根据统计，平均每一天有71人会死于心脏病，尤其最近天气转凉了，所以有心脏病史的民众要小心。而网络流传说，心脏病发的时候，你可以靠着急促的深呼吸，还有咳嗽自救。而医生强调，这个方法毫无根据，反而可能会拖延黄金救援时间。 去年12月表演到一半突然昏倒，资深乐手王基轩心脏病发。先丢救生圈给他。这名钓客同样心脏病发，连人带船翻入海中，心肌梗塞常常说来就来。网络最近流传，如果您在独自一人的状况下心脏病发，如何自救？反复咳嗽就像是要把痰咳出来，外加努力的深呼吸，每2秒重复同样动作，直到救护员到达。据说就靠这样的深呼吸，能让肺部直接获得氧气，同时借着咳嗽挤压心脏，保持血液循环，有助心脏恢复正常。但急诊医师完全推翻，真正当心脏循环停止的时候，人的意识不会是清楚的。好，就是说人的意识通常已经昏迷不醒。好，那这个时候不可能做任何自救的动作。专业医师直说毫无根据，心脏病发哪还有美国时间深呼吸？如果感觉胸闷、头晕、呼吸困难，就是心脏病发前兆。与其用网络流传的方法，不如先在失去意识之前先呼救。真遇到心脏病发，急救跟老天抢时间，缺氧10分钟就可能脑死。真有心脏病前兆，挤出最后力气，自己呼救或求助他人，以免白白丧失求生机会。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。